第4章，小儿常见不适症的推拿方法。第1节，小儿咳嗽。咳嗽是小儿肺部疾患中的一个常见症候，是呼吸道的一种保护性反射动作。无论外感、内伤所导致的肺湿宣降倾诉者，都可以发生咳嗽。咳嗽可见于多种呼吸道和肺脏病症中，如感冒、肺炎等均可引起。本病1年4季都可发生，尤以冬春季为多，多数愈后都良好，只有部分可反复发作，日久不愈。本病相当于现代医学的急慢性支气管炎等疾病。风寒咳嗽，治则疏风散寒，宣肺止咳。推拿方法：开天门24次，推坎宫24次，推太阳24次，按总经24次，分阴阳24次，补脾经200次。清肝经100次，清心经100次，清肺经200次，补肾经300次，顺运内八卦，揉掌小横纹，揉外劳宫，推3关各100次。推揉膻中100次，
拿风池10次。揉擦肺腧各100次。拿肩颈5次。